大二呢，她长得是一个200斤的女生，想要得到幸福，想要被接纳的那个饥渴。她很喜欢煮菜，然后呢，有很多爱要给大家，但是可能因为妈妈跟一些旁人对她的一些看法，而她决定要去减肥。哎、欸，她不是我的菜啊，就很好吧？阿娟在安亲班工作嘛，体育很好啊。啊，篮球很好啊！他其实除了胖以外，还有很多很不错的特质。那这边给你坐哈。小姐，坐下吧。但可能我们有时候路人、邻居，他看到他就是看到他的身材而已。啊，小心啊！这故事里面男主角叫吴浩仁，他是一个快递员，主要一开始被他吸引，然后才知道说他也有一个肥胖的过去。谢谢你使用阳光快递。你看到他的时候就是都很阳光，后来才渐渐发现他有一些比较黑暗或阴影的部分。改变世界真的太难了，你不如改变自己比较快一点。改变世界太难了，我改变自己比较快。他用一个很阳光很乐观的方式在讲这些听起来其实是很扭曲的话。他还没有从他的胖的阴影走出来。这部片虽然它主角是一个胖胖女生，但我其实更想讲的是其他人怎么去对待一个胖胖的女生。你怎么不看看你自己？你真的有在努力吗？有一些设定是从自身经验出发。我大概青春期的时候肉肉的，那家人就会开玩笑，然后就叫我阿布依。那时候就觉得自己好像就没有性别，不是标准身材的时候，大家对你的个性是更严苛的。想说那我好笑一点好了，就可能会做一些比较傻的事情，让大家觉得你好亲近。那个不安感到现在都一直还是在，像我每天会就是还是会去量体重，然后胖一点瘦一点就是会让我非常在意。佳姐，你这个礼拜重了1.2公斤，你可以告诉我到底怎么回事吗？大二我为了满足我心理上的这个饿，我生理上必须去挨饿。我上个礼拜去看电影的时候有喝一杯饮料，但是那个是无糖的，应该没关系吧？选择用胃绕道手术，因为食物是爱嘛，那胃就是装这些爱的容器。为了想要被爱，你反而要把这个容器给缩小，也蛮悲伤的。我去你妈的，更美好的！我们这个算是比较小成本的片子，做事方式啊什么都会比较精简一些。像是阿娟的胖妆，我们也是用一个比较经济的方式做特制的肉胎妆，然后在里面塞棉花。原本一直有打架这一段戏，跟美术国珍讨论之后，那还有提出说，不如就在为这个场景是跟这个故事更连结，而且更奇幻一些。这个红色的部分其实它是有点溃疡或是出血，那绿色的部分可能是有一些胆汁或什么之类的东西。后面不是一直有一些蠕动，那个墙面蠕动，这就是美术组的小朋友全部都在后面推那瑜伽球。那一天运动量，就是他们大家运动量都很大。最佳新演员得奖的是蔡佳音，大二。希望像我这样子的存在，可以让更多创作者有在思考角色上有更多的想象，有更多元的思考层面。谢谢你们，我以后会继续更努力的。谢谢。从变胖到现在大概10年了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，我就慢慢从也是经历过阿娟这样子，觉得很崩溃啊，很低潮啊，没有办法接受为什么人家这样看我等等的，一直走到现在这一两年、两三年，也不是很久的事哦，就是这两三年，自己慢慢觉得说，其实我健康就好，没有人可以对我指指点点的。觉得拍大二好像反而是我自己一个疗愈的过程。以前可能就像跟其他人一样，我可能看自己的时候只会看自己的身材，但我现在再回过去看的时候，我就可以看到自己就是作为一个人，蛮特别，而且自己会觉得蛮迷人的地方，现在可以看到，然后会这样讲可能有点拔辣，就是更爱自己了，对。